大家好，这里是穷奢极欲，一个离不开钱的频道。在资本主义的世界里，以钱滚钱，富者恒富是亘古不变的道理。贫穷与中产阶级分子想要白手起家，跻身亿万富翁的行列机会相对渺茫。金融专家史蒂夫对此深感兴趣，他花费36年时间深入调查，期间四处探访富豪与中产阶级人士，总共访问了13000人。史蒂夫最终整理出富豪们的致富秘诀与共同的价值观，同时也发现了中产阶级普遍具备的8个观念，而这8个思考模式正是中产阶级难以翻身的主因之一。第一，即使是讨厌的工作也要努力去做，因为这是通往富有的唯一道路。绝大多数中产阶级都是寿星阶层，他们坚持多年从事还算可以忍受的工作。讽刺的是，这些人往往在担心被解雇而失去工作的同时，梦想着退休那天就此摆脱工作。背后原因就是他们坚信，辛勤工作是通往致富的最有效道路。然而，史蒂夫发现，富豪们的思维模式截然不同。即使在还未发家致富之前，他们也相信工作的目的是为了获得更多的成就感。这些人一旦找到自己喜欢的领域，便会全心全力地投身其中，最终往往能借着更卓越的动力与冲劲从中成功。在他们跻身行业内的佼佼者时，财富也随之而来。史蒂夫建议，不妨试着改变自己的心态，先找到你热爱的事物，再开始努力。因为事实证明，投身热爱事业并变得超级富有，完全是有可能发生的。可以试着先找一个对工作充满热情的成功人士来聊聊，请教他如何一步步实现自己的目标。第二，未接受正规教育就无法致富。我们常说，越有钱的人越重视教育，这句话并没有说错。但是对教育的理解上，中产阶级普遍存在一个较极端的信仰，那就是累积财富与优异的成绩有极大关联。史蒂夫反问，如果赚大钱的秘诀是考高分，那每个以优秀成绩毕业的学生未来都应该能轻易地成为富翁吧？但事实却不是这样。他认为，中产阶级在这个思考盲区常犯下的错误是过度放大正规教育带来的益处，以及就学时期取得优秀成绩与未来成就之间的关联。他接着列举多名富豪给出的建议，后者认为，对他们而言，掌握投资技巧或是习得与有权势的人建立关系的能力，比起学校教育带来的知识更能反映在财富的增长上。事实上，不少世界级的亿万富豪几乎没有完成正规教育。电脑制造巨头戴尔公司的创始人及董事会主席迈克戴尔19岁就曾被德州大学退学，而苹果已故共同创办人史蒂夫贾伯斯生前也曾表示，从里德学院休学是他这辈子做过最好的决定之一。史蒂夫认为，正规教育并不能保证成功或财富，他建议人们持续加强自己所在领域的专业技能，或是从专家身上学习技能，而不是一味的迷信正规教育。第三，富贵在天。一般中产阶级常把富贵看作天上授予极少数幸运儿的礼物，同时将自己看作没那个命的一群，甚至在自身还未察觉之前，他们就已成为命定论的忠诚信徒。也就是说，这群人出了社会以后，便会相信自己的家世、出身、学历、能力与种种客观条件，已决定了自己的未来。如果在事业上取得不错的结果，那他们倾向于将这种好运归功于过往的求学经历或投资决策，反之则会归咎于对自己的不满之处，甚至陷入自怨自艾，我就是没有富贵命的思考回圈中。然而，有钱人的心态却不太相同，他们坚信透过解决问题为世人提供服务，将让自己拥有致富的权利与条件。基于这种信念，在资本主义市场中成功的人，往往更能推动自己朝着梦想迈进。史蒂夫建议，在接下来的这个月内，暂时别把注意力放在如何省下更多账单费这种生活小事上，而是试着找出一个可以解决问题的方式，因为这正是富豪们的取财之道。第四，大量财富必将使人严重腐化。根据史蒂夫多年来的采访，大多数中产阶级都有一个共通点，那就是认为过大的成功或过多的财富将使人变得贪婪、腐败，或是变成冷血的压榨者。但他认为，金钱并不一定使人黑化，也有可能是一种向善的力量。史蒂夫表示，绝对的富裕就跟绝对的权力一样，将会放大一个人的真实自我。他举例，假如你在变得富有前就是个骗子或坏人，那一旦暴富了，你将会被催化成一个更邪恶的人。但如果你本身是一个诚实、谦虚与勤奋的人，那在拥有更多财务资源的情况下，你将会成为更好的人。
史蒂夫建议一般民众扭转对金钱的刻板印象，富有并不总是伴随着罪恶与腐化。如果人们认为自己本心良善，那就无需害怕金钱，因为收入更多财富的同时，意味着将拥有更多为善的力量。第五，打保守牌，稳妥决策就不会错。绝大多数中产阶级拥有的一个标志性心态是，永远不想在金钱上蒙受损失。表现在行为上，便是他们惯于打出那些至少不会输的保守牌。在面对获利可能性高的局面时，仍因为一点点微小的风险而裹足不前。这是由于中产阶级常担心，若于投资或类似的商业行为上遭遇风险，将血本无归，最终导致他们的财务决策极其保守，反而错过翻身的机会。然而，富人们却很勇于承受风险，这赋予他们“钱滚钱”这种资本主义教科书般的玩法，提高了他们财富累积的速度。史蒂夫在访问过程中发现，不少富豪在白手起家阶段就非常擅长规划并承担风险。这些人能够理解，在收益极大化的同时，将伴随着较高风险，同时也接受这个事实。除了积极或保守这两大心态差异外，亿万富翁们勇于投资也让他们持续累积大量经验，不断修正并拉高做出正确决策的几率，最终更能轻易弥补风险实现造成的损失。第六，指教子女如何储蓄。根据2018年对年龄层在18至24岁的年轻人调查，高达80%的受访者表示，父母在传授金钱相关知识时，都是灌输他们节约与储蓄的重要性。史蒂夫表示，节省金钱并非坏事，但我们知道开源与节流同等重要。前面提到，中产阶级普遍偏重教育子女节省与储蓄，富人则注重教育孩子如何增长收入。这样的金钱观与价值观将使下一代能够更正面地看待金钱，同时更能享受花钱所带来的美好生活。史蒂夫建议父母在教导孩子节俭的美德时，别忘了多介绍开源的重要性，最好是亲身树立榜样，带领孩子在成长过程中尝试投资。如此一来，他们将可以领悟投资带来的乐趣，并用更为健康的心态看待金钱。第七，谈钱伤感情。大多数人长大成人的过程中已经被周遭影响，让他们在触及金钱领域时往往带着负面情绪，认为若与亲友讨论财务将增加彼此的压力并造成焦虑，这也是大多数人会下意识地避免讨论这些话题的原因。然而，根据史蒂夫的观察，富豪们在金钱问题上常常能见山又是山，在他们眼中，钱就是钱，只是一个提供选择与机会的工具。在他们想着如何赚进更多财富的同时，富人能够理解钱的本质，而把情绪放在一旁，冷静地让理性思考自然运作。史蒂夫建议，在下一次做出涉及金钱的决策时，试着将你的脑与心分别用在正确的地方，其中要利用理性的逻辑思考能力来决定决策，而满腔的情绪则用来激励自己。第八，日子过得舒服就够了。史蒂夫发现，大多数中产阶级的主要目标是在日常生活中获得身体与心灵的舒适满足，但这往往会让他们置身险境而不自知。俗话说，生于忧患，死于安乐，太过习惯安逸的生活可能会带来毁灭性的后果，这点富豪们比谁都懂，特别是白手起家的那群。一名亿万富豪在接受史蒂夫访问时就这么说道，如果我有坚强的精神去忍受暂时的痛苦，那我坚信自己可以收获巨大的财富。史蒂夫说，一般人千方百计避免做自己不喜欢做的事情，但在创业、投资等领域中，这些不讨喜的事却蕴藏着最多机会。这时，乐观且勇敢的人就会反其道而行，忍受众人所不能忍的痛苦，最终把握机会获得成功。对于这点，史蒂夫建议试着列一份清单，找出五件令你烦恼已久的事情，并在今天结束之前将它们全数完成。虽然可能伴随着些许不适，但这将使你离财富更近几步。好了，这集的穷奢就到这里。对这个话题有兴趣的朋友，不妨在下面留言，聊聊你们的想法。如果喜欢我们的频道，记得订阅、赞好和分享。我们下一集再见，拜拜。